大家好，我是阳明交通大学教学发展中心的助理教授曾胜凯。那同时我也是跨领域设计中心的副主任。我们在2024年的时候的台湾竹会，在我们学校里面办了竹博览会，那以及构竹林铁的活动，可以看到校园里面有非常多的这些竹子的这些构造。那我们今年呢，希望让这些竹构造能够跟学生的生活有更紧密的结合，把它作为学生艺术创作的一个舞台。然后那边有个洞，我就想用它一下，然后就从那出。我觉得规划目的是在于说，艺术家的角色如何让每个参与者都可以融入其中，甚至是他们自己也身体力行的去完成这件作品。这其实全部这一些东西，我们人跟人的联络，我们网络上的一些资料等等，其实都是透过很重的音体，尤其是管子来去连接在一起。所以也是让大家思考，其实我们现在的世界，它还是一个非常物质的一个世界。可以非常鼓励学生尽可能多看待我们日常生活中的所有的物件，例如说这次我们所使用的管子，透过艺术的手法、艺术的眼睛，我们可以去做到重新的一个诠释，创造出一个新的艺术的生命出来。会跟原先的想象有一点不一样，就是可能原本对于创作会觉得好像我们学校先有一个造型或者是什么，但这次在创作的过程中会蛮需要靠创作的过程，在设置的过程靠体感去感受那个线条或是曲线的装置好不好，它就没有办法照着可能大家一开始发想的，会需要很有机、很随机的去完成这一件作品。我觉得是一个做中学的一个过程。过去我们常常讲 STEM 教育嘛，科学、科技、工程、数学，但现在大家会更重视所谓的艺术的部分，让它变成一个 STEAM 的教育。我觉得就是来这里真的是有认识到一些其他系的同学，然后我觉得这也是来工作坊蛮预期之外的收获。看他选挂，或者我们有要让他。我觉得因为大家每个人接受的艺术的媒材跟擅长表达方式不一样，可是我们共同有对校园的记忆。所以它变成了一个很棒的一个共创。希望做过这个工作坊，会让他们触碰一些他们平常不会做的事情，所以可能是跟节电，或是跟比较电子的那一部分 LED 的那一块，希望他们有学到一些事情。然后另外一个比较是跟硬体或者跟工程有关的一些动作，这个是现在生活人比较不会做的事情。这一次我觉得我将主导的权全部交给学生来执行，反而体现出学生他们自己的创造力，可以跟我原本的那个想象有一个不一样的呈现结果。学生们已经开始意识到，其实不一定要学艺术，他才会是艺术家，而是他只要在生活的每一个点滴、小事情中，发现自己的那一份小小的才能可以被放大，那我觉得每个人都可以是艺术家。